OK，大家看视频会比较容易一点。安装了 Smart Recorder 之后，你会看到有这样的一个东西。OK，开始的时候点一下。一般上，我们一按到那个录音的时候，它会马上录。但是这一个录音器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它会等到声音出现的时候才开始录。要怎么样设置呢？看上面，上面这边有一个按钮，就是中间这一个。你点按它一下之后呢，选择 Automatic，这里已经选了，OK，选 Automatic。之后呢，你要录音的时候，打开这个录音器。先点一点中间这个，你会看到录音器并没有动，因为我讲话，所以它动了。现在我不要出声，看看它怎么样。是不是停在久的地方？好吧，这个只是一个试验。我们先将它关掉。现在我们开始操作，我从头开始。一样的，我们点 Smart Recorder，之后点中间这个，下面有几个按钮，中间那个是。我们回去我们自己手机的主页，我点它一下，然后我们再进入我们要录音的那个网页。刚才我们在这里已经有了那个链接，我找回它。这个时候，如果我们不出声，那个录音器是不会开始录音的，但是我这边叽叽喳喳的，应该已经在录了。我找一找那个网页。当你在找网页的时候，那个录音器是不会动的。当然，你不要叽叽喳喳啦。在哪里？好啦，找到啦。OK，进入那个网页。开始播放音乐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可以随着音乐唱完整首歌。下面有歌词：美丽的草原，我的家，风吹吹草低低啊。OK，好了，假设我们现在唱完了，你看到下面有一个。释放小歌，就是在它的左边按它一下，之后呢，找到刚才那个录音器，我们再点它一下，之后呢，下面有个打勾，我们打勾，这样就完成录音了。OK，大家试试看啦。